所以过去民进党有这么做，国民党有这么做，我想从我们的概念我们都可以谴责这样的样态都不是一个理想，都不是对于我们认为一个文明国会一个理性国会的一个好方式。不过我还是要说，就是说如果我们又要用那种说你以前也这么做啊，有时候我觉得听了会很烦，就是以前这样你讲的太好啦，所以不是我们现在选出第11届新的国会希望它不一样吗？找到自己想要做的东西，让我身边的人都过得很好。只要够快乐，我觉得你就很成功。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欢迎回到讲者我朋友。我想大家应该这阵子都有看到在立法院爆发的严重冲突。那为了更深入的了解这个议题，我们今天请到了 NGO 圈的朋友，公都盟的执行长张宏麟来聊聊。那讲者我朋友强在哪呢？首先他是现任公民监督国会联盟的执行长，目前公都盟已经成立了17年。他们成立的目标呢，就是希望监督国会淘汰不适任的立委。那么推动之下，目前立法院的会议跟党团协商都有公开直播，而每一个委员平常的出席状况跟发言表现，他们都一清二楚。那因为今天我们要讨论这个议题，它的理解门槛真的蛮高的，所以我们特别邀请对于立法院现场的议事程序规则还有实务运作都非常了解的张宏麟执行长，一起来跟大家聊聊国会改革到底在改什么，最有争议的部分是哪里，双方的说法到底有没有问题，以及如果法案通过可能会怎么样。好，那麻烦我们的执行长先跟我们的观众打一下招呼吧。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今天除了我们以外呢，镜头外其实也还有我们的小杨洋一起来跟我们聊聊。大家好，我是杨洋。好，那不过在开始之前呢，先让我们进到工商服务时间。你有做网站的需求吗？得过多项国际大奖的简讯设计是你最好的选择。无论是企业官网、互动答题、一页式的网页，或者是大型活动网站，我们都擅长透过资讯设计为你梳理出重要的资讯，再呈现给受众。除此之外，我们在网站制作上面也都符合 Google 的 SEO 规范，并且有直觉好用的后台，让你能够轻松管理内容，持续累积曝光流量。现在就联系我们，让我们根据你的预算跟目标，为你量身打造一个最适合的网站。也欢迎点击资讯栏看我们更多的作品哦。我觉得首先可以请执行长先帮我们介绍一下，就是这次爆发争议的这个花东三法，也就是大家所说的这个2兆法案跟国会改革法案到底是什么吗？国会改革法其中当然包含这个所谓的立法委员职权行使法、刑法、立法院的组织法、立法委员的行为法跟立法委员的互选院长副院长的办法，这是指这5法。那另外大家谈到的花东的3个这个交通条例的部分，主要是提到花东快速公路的建设条例，还有环岛高速铁路的建设特别条例，跟国道6号东延花莲的建设条例。大概就整个来讲是这3法案，但是在过往的评估来讲，造价的部分可能高达到将近2兆。在2兆法案上面啦，我觉得其实在社群上面看到很多人就是有点反弹，觉得它算是比较直觉可以了解的一个争议，但是国会改革的争议好像就比较难懂，它有点复杂。其实这还是有一个很大的争议，我们就是说这跟过去有人会拿出前瞻，不是也是这样的一个所谓前坑啊等等。的确前瞻里面也有很多的轨道建设部分，当时也被许多的团体环保团体所批评。不过有一个很不一样的部分是，不要忘记了当初提出前瞻法案的是行政部门，也就是在我们宪法的权力分立的角色，行政部门负责行政事务的规划，提出预算，但要经过立法院来审议，也就是这是民主的双保险。我给你提案权，给你预算权，但是审核通过最后的决定在立法院。但这一次的法案，刚刚大家特别听到了，这3个法案是立法院国民党自己起草的建设法案，自己通过，然后要求行政部门执行，这当然非常不一样哦。所以以后如果立法院因为它独大，自己可以起草法案，立法院未来也可以定出任何，就是我要盖第2座中正纪念堂，然后自己通过预算，要求行政部门如期要完成，这真的就是毁宪乱政啊！我们必须说，这样的一个原则真的是不符合宪法精神。我必须说，不是去修改宪法就给人家扣帽子叫毁宪乱政。那当初我们支持18岁公民投票，我们就是先毁宪乱政啊，所以不应该乱扣帽子。但是我想宪法里面权力分立的精神应该是普世在对于民主国家的原则。你今天侵害了行政权力，乱了大家各自的角色。那当然回到我们现在的国会改革的法案，其实里面有几条，以我们公民团体，至少以公民监督国会联盟来讲，我们也负责任的说，有几个条例我们基本上方向上是支持了。比
比方说听证调查的权限，我想我们大家可以先跳开一下，先不要看现在是不是你支持的政党作为执政党，先问一下，你觉得官员会不会说谎？你觉得官员会不会误导？你觉得官员会不会在我们在严谨讨论一些事情的时候，他也许都有跟官商有勾结？所以某些来说，今天我们作为一个刚刚提到权力分立、相互合作也相互制衡的状况之下，我们觉得在现今行政独大的样态上，是否该给立法有一些权利来对于行政的制衡？我想在大方向，我相信这样子理性一听，没有人会反对这件事情。还有一个是人事同意的审查权在我们权力分立的概念来讲，总统可以提名这个我们讲到包含司法院、考试院、监察院，包含大法官、检察总长的提名权那提名之后当然就是经过立法院，我们刚刚提到民主机制的可爱就是有双保险，我们再让立法部门来做审议。那包含还有一些是包含 NCC 啦、中选会啦这种独立机关，原则上它是归附在行政体系，是由行政院来提名，但也要经过立法院来审查同意。老实讲，连我们的公共电视都一样，所以这么重要的独立机关，必然我们认为必须要严格来做审议跟审查。那这个方向来讲，我们认为当然都是一个较好的一些方向。所以有些方向我们认为是好的，但是在这次的修法过程当中，有的是在修法过程程序上的粗暴，有的是在这过程当中超过了我们所期待的方向，它扩增了更多的一些权利那里面当然这一次大家比较争议比较大，除了听证调查、人事同意权，当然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谈到总统进到立法院里面，是不是要接受立法委员的质询其实现行的法规基本上本来就有是总统可以到院里面来做报告，他可以选择要或不要，但他如果来的部分立委是不是可不可以质询，其实原来的法规上也可以，但一直的争议比较会是在说他们要求要即问即答那即问即答的概念，大家可能讲什么叫即问即答，简单的说，你现在只要看到立法院在质询院长或者是委员会里面在质询官员，那就是即问即答。部长，我想问一下，这个法条为什么当初这么定？请回答。部长，你不要说我觉得你有问题，你都不认真回答，你到底有没有做功课？即问即答就是两个人大家就产生这种强度的辩证我先说在立法院院会这种即问即答的部分，我们不一定觉得那是不好的，因为那就是个辩证。那更不用谈在宪政体制上，总统到底跟不跟对你立法院来负责任。那如果讲简单的，总统如果实质上变成是像这种一般事务的询答，那你还要行政院长的施政总质询吗？那请问施政总质询要废掉吗？那以后要不要总统兼任行政院长？干脆这样一致，就是说这是一个我认为的确是听起来较为复杂的宪政游戏的规则。那我觉得现在作为一个在野党，你提出了这些建议，当你现在应该说国会的多数，你当然有责任应该把这件事情讲清楚一点。那另外还有一个很大的争议是这个藐视国会罪，这个又是怎么样子的状况？这当然我觉得有一点点，也是我们认为是立法院的非常严重的扩权到司法权我们先这么说，刚刚我们也说了，公督盟基本上是不反对所谓的听证调查的权利，但正常的状况之下，我们的藐视国会基本上是跟听证调查权是绑在一起的，是连体婴的。为什么？在藐视国会通常都只有在行使听证调查的时候才会有这个法则，因为它等于是配套的法则。也就当我在行使调查，我们院会都同意要调查这件认为有弊案或者重大重要全国关心的一些事情的时候，你今天拒绝来出席，或者之后发现你说谎，因为当我要决定这件事情要决定修法的方向的时候，你竟然给我错误的资讯，所以这就是藐视国会，你让我在这个过程当中无法完整的去做这些做出最后正确的决定。所以基本上听证调查里面会延伸有所谓的藐视国会罪，它基本上还是着重在这个拒绝，然后这阻碍了这个所谓的听证调查或者是错误的资讯来做影响。但目前的修法方向看起来是独立有一个叫做藐视国会罪，而且其中有一项我们看到5月21号通过的就早上9点58分第一个通过，就是第25条里面，就是国民党跟民众党修正过的，就是说质询之答复不得超过质询范围之外，并不得反质询。基本上还有一个新的名词，对，还有一个叫反质询这件事。我必须说，全世界没有
反质询这一个在对国会里面订定一个反质询这样的条，这个只能说我们这个中华民国独步全球，国众两党提出的这种非常创新的版本，在立法院本来就是一个辩证的场合。我们今天当有人在说，我觉得你们卫福部作假，难道你要他没有回应吗？我说没有，委员你要有凭有据，请问你从哪里得到我们资讯？你怎么可以回头问我要从哪里？你这反质询，这乱七八糟荒唐。你既然要用辩证的方法，基本上在攻防的过程当中，自然就会有张力。那虽然大家常说那个是委员的质询时间，但我们的设计样态上就是这种方式。所以为什么我们说规则很重要？不然如果不要立委吵架，就是你讲1分钟我讲1分钟，你讲1分钟我讲1分钟，我可以讲至少我不敢讲说没有吵架，但应该会祥和许多。至少是分开来了，没有那个摩擦碰撞，不会有那个声音叠在一起，让大家觉得好杂跟焦虑，没有办法像现在有这么高的张力。对啊，那如果大家说不，我喜欢这种张力，那你怎么可以定一个反质询？那如果官员作伪证有罪，请问立委用错误的假讯息质询官员有没有罪？所以现在藐视国会哪些样态属于藐视国会，应该也都还不清楚。没有反质询的部分没有，当然都没有什么叫反质询？就你说我可能刚刚不小心跟自己讲话比调一下，至于说你是不是藐视我自己七七的节目，我只能反正你说了是就是。我的意思说，所有你眼睛眉头皱一下那干嘛的，我都觉得你是北宋的总控，我大概都可以定藐视国会。他们现在唯一有定藐视国会的规范就是。我们在座一半的人同意你是藐视国会，你就是，我就可以送去。所以藐视国会的定义由多数的人来决定，这不荒谬吗？他几乎都不用经过司法。我们知道司法的诉讼都还有一定的严谨程度，而他现在要入你罪判你刑，这还有刑责这就是所谓的球员裁判都是我自己人的感觉。我有听说是他们希望能够在刑法里面也立下这个藐视国会，正准备走。那刚刚执行长有提到很多国会改革相关的议题嘛，那很多人就说其实现在国众提出来的这些议题也只是在做之前民进党曾经承诺过但没有做到的部分而已，这样子的说法你怎么看？那我们应该回到蔡英文当初对国会改革提什么，我们可以来检视那时候蔡英文喊出对国会的3个面向，第一个是人民的国会、开放的国会跟所谓的专业的国会，这3个方向。那人民的国会大概就是修宪要降低投票的这个年龄这个部分当然最后有提公投，只是没有过。那另外当然要落实这个单一国会啦，希望来这个废除这个所谓监察院等等，那希望也把国会的正副议长改名为记名投票。那这个部分当然现在他之前没做，当然现在是国中提出的版本。那开放的国会里面提到要建设网站，然后要这个让大家可以做立法倡议。那当然里面也提到网络的直播跟国会频道的设立那程序网会不档案。那我想这个部分第2点大概都有完成，因为我们后来都有国会频道，而且国会频道还定频了，就是我们现在不管是有线无线的部分都有，所以这一块我认为在国会开放透明的部分至少大方向的部分有做到。现在公投盟还有要求包含助理聘用资讯等等，这部分是没有做到。那第3个部分谈到是专业的国会这边也提到，就是他强调应该要利益回避跟专职化国会议员，很遗憾这一件事情没有做到。但我必须说这一次的国会改革也没有。国会改革为什么这次被骂扩权，一件很重要的指标是有没有相对自律。也就是说当你要增加这权利的时候，你有没有相对要自律。这个在蔡英文总统提到的这个所谓的专业的国会里面是有希望让立委变成专职的立委。我特别强调什么叫专职我们台湾法规在民意代表的部分基本上是可以兼职的，所以基本上立委虽然等同部长1个月领19万，但他还是可以兼职。立委也可以兼职吗？立委也可以，所以立委他可以去挂独董，然后所以就看你金管会敢不敢来惩罚我银行，因为我的董事长里面或者独董里面我有一个立委，看你怎么办。我们的行政官员是不行，但我们的民意代表目前的法规是没有限制是不行的。我们过往也知道国民党在抵制公投盟的评鉴，但我们一直对外说其实他抵制的不是那些出缺席有没有提案、法规、法案这些内容，因为立法院已经高度透明了，这些资讯网站都找得到。他其实抵制的是我们在评鉴现行的这些他的表现、院内的表现以外，
我们有特别问了一个利益回避跟助理聘用的问题。我们一个月给他将近40多万的助理聘用费，法定聘8到14位。我们问他，你有几个放在国会，几个放在地方做选民服务，里面有没有3等亲？然后我们也询问他有关一些你有没有兼职盈利非你组织的资讯。国民党他抵制我们的是这一块自律透明的部分，所以这也是我们在谈到这一次的许多的改革法案，只有增加自己的权利，但却没有去做自律的规范。所以我们当然必须说，这种改革是有问题的改革，这种改革是有扩权却没有自律的风险。你自己增加你的权利，却你没有限制自己在未来权力行使，或在这个角色一旦犯法。因为大家可以想象，我给你了更大的权利，那代表我也必须对你有更大的这种所谓的约束或者惩罚，对嘛？因为那不然我不会给你权利的。那以正常的状况来说，就是要通过这个法案，到底该怎么进行啊？如果我们正常，当然在谈到3读立法的部分，我们目前就原则上就是有程序委员会。那程序委员会在每个礼拜2的中午，他会开案，他会收集政院的或各委员所提出版本，当然包含民众也有这个创制权。若有民众请愿等等，这原则上就是我们程序委员会收案，收案完就开始分案，看这个是属于哪个委员会来主责来做讨论，里面有没有形式上的一些问题。那这不能去给人家档案，因为在法规上你不能档案，这里不做实质的审查。出委员会之后，刚刚就会讲会进到一读会，一读会就会来念这个法规，法规原则上是不做实质审议，只有某某委员等提了什么法案有没有异议，如果有异议当然可以挡下，没有异议当然就通过。但一读会通过没有用，因为一读会通过之后还要有委员召委他愿意把这些案子排案。你可以想立法院一个会期有上百，有时候多一点有上千个案子，那有时候你看到每次会期开始，行政院也好或各政党有时候都会说，我这会期有要提出我的主力是哪些所谓的优先法案，那这当然是个好事，他们提出对人民负责任，他们想修哪些的法案跟内容。那这些法案内容当然出来之后，当然我们召委就会开始来排审。那理论上正常状况之下，是不是有可能提这个法案的也有很多人，你就要把人家并案审查？那之后的部分当然内部委员会讨论完没有问题的，大家就是有默契，有异议的大家就会送到党团来做协商。那协商后如果还是没有共识，当然就还是比人数嘛，不能当然变成悬案，最终还是大院来表决。那我们刚刚提到的2读会的部分比较细致，针对像委员会这样的案子，就逐条的部分去念，逐条再做确认。因为立法嘛，你还是必须要很严谨，因为通过了就会变成规范大家的法律。那刚刚也是提到，如果有问题，大家发现这有在讨论过程当中有疏漏，原来的补救本来就可以有一些修正的动议让你去补正，但它的目的原意不是让你去攻防，它的原因是要去解决万一大家有疏漏的内容。那2读会如果都通过没问题，接下来就3读会。3读会跟1读会有点像，它基本上也是不做逐项的讨论，它一样也是问这个法条大家有没有异议。如果要去修正，除非是错字，比方说以前有发生那种开车要戴安全帽的这种法条，就是说你可能就是必须大家突然发现有严重的这个字义的疏漏，改的是不能改变原来的意旨，只是去做这种可能字词不顺畅或者有可能有误用的样态之下，那通过了之后当然就会请我们总统来公告，那总统公告之后就会颁布实施，就有一个时间点。如果总统认为这件事情或者行政院反映他自爱难行的时候，总统是可以请立法院退回复议。那我有几个小问题想要理清。所以目前民进党提的国会改革法案现在还在程序委员会吗？没有，就是他基本应该这么说，他是被放在，他已经有的被挡掉，有的在程序委员会就不让他过。有的部分来讲，就是像比方我举个例子，之前有过说要让这个我们的立委，如果尤其到敌国或者到中国的部分，必须要去做这些相关的揭露等等，他直接程序委员会就把它挡掉。所以的确有一些案子在当时连进到1读会，连看这版本都没机会。另外一个部分是刚刚提到的，在委员会的部分，基本上不让你开会讨论来并案，这还没出委。对，这当然也是我们觉得很糟糕的部分。我另外有看到很多网友说，他在看这个国会直播的影片的时候，觉得
在委员会里面真正不讨论的是民进党，例如说他们可能一直提这个散会动议干扰会议正常进行，就执行长是怎么看这个？目前我们是双召委的制度，那司法管制委员会会有2个人，一个当然民进党的部分是刚刚讲的是钟嘉宾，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号称这个所谓的什么打弊打贪高手的部分的吴宗宪哦。那基本上来讲，在吴宗宪他主导的时候，因为他就是要强行通过。所以当然这个民进党就希望他休会停止讨论，这像攻防像这样大院一样，我要干扰你继续进行，他的目的是要阻挠你再继续做这个议事的推进。那我们刚刚提到的，其实你那个国民党跟民众党，你在钟嘉宾当主席的时候，你也提休会的动议耶，而且5次耶。所以理论上，如果以执行长的立场来讲，其实国民党跟民进党这样子的攻防方式你都不是非常赞同的吗？应该这么说，虽然都在做这种意识上的攻防，当然可以理解，可是我还是必须说，我觉得这部分当然基本上来讲，我觉得样态上来讲稍还是有不同，因为现在国众两党是多数嘛，也就是民进党在提散会动议，的确他不会散会，因为我的表决不会赢你，这个在我的动作上只是一个意识的阻扰，但是因为你现在是多数了，你在钟嘉宾做主席的时候给人家喊散会动议，那是真的让人家那不是意识攻防而已，你是直接把人家的主席召委权力全部没收但毕竟我们还是双召委制度，轮到我当主席，你总要尊重我是主席吧。你既然在我连话都不说的时候直接就提让人家会议解散，我再说一次，不是1次是5次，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我觉得已经超过了我们认为合理的在政党攻防了。那这次有很多人在讨论的是，就听说这个5月17号爆发冲突当天要表决的这个法案，跟之前公布的这个蓝白两党各自提出的法案其实是不一样的版本，就为什么会这样？但大家如果还回想一下，在这一次很多的资讯是，这一次国会改革版本有28个版本送进去里面做讨论的。最神奇的是，在当天提出了第29个在修正动议的版本，那个版本取消掉前面28个版本。我想大家还是理智要谈，在修正动议，它的目的一定是在原来我有一个法规，我在讨论的过程当中发现有疏漏，才有一个在补正的动作。你可以想象，在修正动议把它变成是一个攻防，也就是你前面大家花了多时间提了一堆版本，因为原来修正动议要优先的原因，我还是再强调，它不是让你来用来攻防。原来的概念一定是在大家认真审议的过程当中发生有疏漏，所以你可以提这个修正动议来讨论，但它不代表是你既然提一个全新版本，每个法条都从在修正动议的全部覆盖了前面28个版本。我这边突然很好奇的事情是，我在网络上面会看到有些人讲说，不管是讲说国会扩权也好，或者是这些做法都是史无前例的，所以我好奇说，这是真的史无前例吗？因为刚刚听起来就是觉得这就是一些已经既存的漏洞，然后这个漏洞在这一次被大幅的使用，那之前都没有人这样子用吗？有，其实有。我们刚刚提到在修正动议逕付2读啊等等，然后这个没收人家表决干嘛？我必须说，这个部分朝野都有。所以过去民进党有这么做，国民党有这么做。我想从我们的概念，我们都可以谴责这样的样态，都不是一个理想，都不是对于我们认为一个文明国会、一个理性国会的一个好方式。不过我还是要说，稍微在这过程当中。我们如果回谈到历史的部分，在谈这事情，就是说，如果我们又要用那种说你以前也这么做啊，有时候我觉得听了会很烦。就是以前这样，你讲的太好啦，所以不是我们现在选出第11届新的国会，希望它不一样吗？我们应该问一个问题是：那现在这样做对吗？目前由国众两党他们提案的这个国会改革5法，然后以及这个花龙3法当中，已经有哪些是2读通过的目前的部分就是我们就手上我们大概有的资讯的资料的部分，它里面当然通过的法规，如果大家争议比较高的部分，第一个就是我们所谓的总统即问即答这一个部分的2读那另外一个就是有关反质询，就是藐视国会的部分，这也是大家比较关注的这些内容了。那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大概也是大家可能会比较关注的法条，是有一个所谓的调查权的行使的对象了。
目前通过法条里面，就2读法条里面有说的要求政府机关、部队、法人、团体或社会上有关系的人于5日内要提供相关的文件、档案、资料等等来做调查。虽然当然国众两党会一直说这个不会那么轻易能实施，这个还要什么经过什么讨论或干嘛，但我还是要说这个法规就是法规，那个谁也不知道未来立法院总有在下一届的席次人数会变动，它还是一个我们认为太过高度甚至超过司法，连法官要调我们，警察要盘问我们都有一些规范，它这边变成是一个很松散的，只要人数他这个取得人数的优势，他就可以来调，他也可以觉得自己这一集做出对我国众两党不这个满意的部分，他可以要求自己来跟我来做报告。虽然他会说不会，我不会这么粗暴，但我只是说法条上的精神上是可以啊。现在是说你不会，但我们都知道这谁说了算，常常很多时候你会变卦。我们还是谈立法的结果会如何，就是要立法本身本来就要想到一些最极端的状况。对，目前是有，而且最严重的，刚刚如果仔细听哦，部队也有哦。连部队都有，他连部队的权利都涉及到里面去走，所以我们只能说，在这法规的字义上的解释，他这样的定，的确大家还是有很多的焦虑啦。我还是说，我相信大部分正常的人不会反对行政部门需要被监督，因为我们选出立法院就是要来制衡监督行政部门。但是你也必须合理，同时你也必须节制，你应该自律。现在的版本显然这一个框架的部分都没有达到。但刚刚就是执行长有讲过，通常在3读的时候，我们只会修正一些错字，但是他现在这些你刚刚说的这3个条例都已经在2读的时候通过了。那他当然，除非他要修法很简单的是把部队拿掉，可能这种微调的部分可以。但是已经不是部队拿不拿掉，我们刚刚提到你还有法人你还有这个团体，因为他们一直说不会调个人，这说法有一点是诡异的狡辩啊。因为团体里面有个人啊，哪一个东西出来最后不是个人？那他这样子现在2读已经通过了，那怎么办？那当然这也是我们现在看到有几种可能的处理啦，因为在我们现行的这个宪政体制，当然还是有一些对应处理的僵局的方法啦。当然有没有效是一回事，就至少还有这手段。第一个，我们刚刚所提到的部分是说，我可能总统认为这个部分自然难行，我可以退为复议。当然立法院表决还是可以表决，你还是要执行。另外一个部分是因为里面有一些有违宪的部分，我就提请大法官，因为我们大法官本来就是在解决这种宪政冲突角色上的部分，他依着我们宪法的精神里面会来判读现在这个执法，因为这都是执法里面有没有违背所谓的宪法的原则跟精神。如果大法官认为这法规违宪，当然刚刚提到那法条无效，立法院就要再去纠正，你就不能强制。当然另外一个部分是总统就他权限在复议过程当中，他认为有疑虑或者宪法在审议交由大法官事件，他也可以 hold 着留着，先不签署通过。这里面倒是没有太明确的去限定到底你能压制这个留置多久了。当然这会有宪政，会有政党之间的冲突。那另外一个部分当然是刚刚提到的，民众当然也可以申请。我们之前也为了一些法条有了公投嘛，像核四的公投的政策的部分，的确也可以来提出，这也是一个可以去做的一些手段啦。那另外一个当然是民众直接不管是上街示威游行，如果真的他们都还是不能撼动，还有一个权利就是罢免权。我们过去有行使过这些所谓的区域的立委，有可能会因此被找为作为罢免的一个对象，这大概都是未来有可能会发生的事情。那最后执行长对于这次事件有什么想要跟观众提醒的话吗？我想我们一直为什么会监督国会的原因，我们一直有一句口号叫有正常的国会才有正常的国家，国会正常国家才会正常。一方面如果让大家重新思考为什么我们在选前那时候有机会访问一直提到大家一定要认真行使你的权利因为你的一票事实上就会决定了整个政府国家未来的一些样态啦。那我一直觉得台湾有一点在开这台车，这台民主这台车现在还是跌跌撞撞在走，但是在这过程当中，当然各个国家都经历过这种宪政上的运作上的混乱，只能很阿 Q 的说这种问题才让我们知道未来怎么去避免这些事情的再发生啊。
所以整体来讲，我觉得就台湾来说，照理我们是应该有点耐心，可以接受这种政党之间议事攻防的混乱。我觉得大家现在有点焦虑，有一条红线是怕被跨过的部分，其实还是来自于中国对台湾的伸手。因为在这一次，你不能不说，今天带动抗争的傅崐萁，不过才前一阵子去中国了，这到底算不算是中国长臂管辖，透过立法院来操纵我们整个国家？这里面未来还会有这种立法过程当中，如果还是我们同意这只是一个单纯的议事攻防，而未来去修改国安无法、反渗透法，去修正一些对国家安全有关的法规，这大家还能接受吗？特别是我觉得，如果你谈到我们刚刚谈到助理的公开，其实现在国民党都还不愿意公开他的助理聘用的状况，我都必须要怀疑，你可能看到的只是表面上的这些立委有没有跟中国来接触，但你可以想象这上百个助理有没有人跟中国现在眉来眼去的去得到一些资讯来告诉他的立委要修正什么法条，因为我们现在根本不知道他聘用谁，他的资讯是没对外公开。所以我觉得我们的焦虑大概不是只是说民主可以学习，这过程议事攻防可以理解可以接受，它只是一个大家在不同意见的整个过程。我觉得大家真的要关注的是有没有趁这一波的乱象偷偷去引渡一些对国家会造成伤害、对国安会产生破洞的法规。我倒觉得全民一定要高度的去关注这些法条。我相信很多的观众可能在听完这集的时候才会意识到说，哇，这其实是一个有点严重。而这样子的观众，他的身边应该会有很多他们可能还搞不太清楚这件事情发生什么事，或甚至他们是觉得这件事情其实没有什么的人。那这样子，执行长有没有什么样子的一些工具性的内容或者说辞，其实可以帮助到这群人去让其他人理解说这件事情是真的很严重的？但这件事情我真的很为难，连公督盟也被扣帽。我必须说啊，这是台湾的困境啊，因为现在要谈哪一个，可能包含我们这一集的节目都会被贴上。我那时候就有发一个限动说我们邀请了，然后我的私讯栏马上就一堆人说，可是他有立场，可是他有立场。但我其实心里也会去思考说，在我们做了那么久的节目的时候，我已经很清楚的知道，大部分的事情都是有立场的，只要是资讯嘛，因为资讯就是经过有意义的解读，那有意义它本身就是一种立场的筛选，所以你要去期待，没有立场的人，然后没有立场的资讯，这都是很理想的。这个我讲，我刚好前阵子遇到是还是我自己这个同学的群组也反问这个问题啊。我其实大家简单的可以分享啊。第一个部分，他们一直认为说，因为你有立场跟价值，你的评论就不客观。那我就说，大家应该回过头谈的是事情的本身啊。另外，当然大家在谈到指责的部分，同样你如果回头谈我们评鉴也是，我一直说公督盟评鉴很简单，3个层次。第一个问题是你同不同意立委该被监督，可不可以评鉴？如果你同意，那就第二个问题，那公督盟的评鉴指标有没有问题？我们都上网公开了，请你去看这50多个指标，你有没有认为哪边权重项目有问题？如果你认为立委该被监督，你也认为评鉴也没问题，那就是第3个层次，你认为公督盟有动手脚。那我必须说，国民党每次指责我们是侧翼，都不说我们哪个指标有问题。我欢迎他告诉我说，你们那个出席率给我写错，我明明有出席。我明明提案有10个，你们怎么写我0个？那我觉得啦，如果回到民众，我真是一个很长的课题啦。我还是觉得民主的韧性还是来自于民众的独立思考，大家对于错假讯息的抵抗力啦。我觉得只有台湾的民众越多，年轻人或任何公民对于这种所谓的独立思考能力越强，你对于错假讯息的免疫力越高，我觉得大家才有办法在资讯来的时候，你可以来做解读。好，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张宏麟执行长精彩的分享。那这集呢就先到这边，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也别忘了呢把影片分享出去，或者点这个地方看更多的相关影片。那么今天的这一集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